近来，四川巴中有一男人下班后回到家，听见厨房传来咚咚咚的声响，他以为是自己的老婆在厨房煮饭。当他推开门，看到一片红，吓出了一身冷汗。只见厨房里处处都是血，弥漫着一股血腥味。而穿戴一身红裙子的老婆，一双沾满血的手上拿着一把刀，好像在砍什么。男人以为这么多血必定出大事了，他被吓得魂飞天外，直愣了良久。过了一瞬间，他老婆见他回来，快乐地说：“老公，你回来了，我一会做鱼给你吃。”男人细心一看，才见老婆是在砍几条鱼。原来这个女子是想给老公做鱼吃，可是她不会杀鱼，就拿着一把刀对着一条鱼乱砍，成果血四处飞溅，就变成这个姿态了。得知事情本相的男人哭笑不得，自己真是娶到活宝了。特别声明：以上文章内容仅代表作者本人观点，不代表新浪看点观点或立场。如有关于作品内容、版权或其他问题，请于作品发布后的30日内与新浪看点联系。